我係舉鳳，我係一隻小說家，對藝術家朋友嘅咖啡乾啲，定個老朋友，點二咖啡，聊一段客家嘅風法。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舉鳳，歡迎大家今日嚟看到新嘅節目，暗上方法。今日你聽到一隻係一隻客家後生人，佢也嘅背景同佢建築同個文化資產有關係。我想今日有一堂劉懷仁一隻客家後生人嚟談談到嗱啲客家嘅落伍有關係嘅事情。一開始先請懷仁老觀眾朋友打下招呼。各位大家好，我係帶台中東市嘅客人劉懷仁，今日來談主持人談了個節目講下建築同文化資產有乜關係？我本身咪研究客家建築嘅，尤其係東市地區嘅，所以今日就輕鬆鬆來講下呢個東西到底係啥樣現象，到底我研究嘅東西有乜個優勢，還有乜個危機，到底還有到以後未來傳承的話到底安全係。懷仁，聽人講其實。原則上唔對客家嘅建築，嚟到安尼細細看到你嘅落伍，有想法。我就想講，其實每一下講，一開始嚟講，安尼客家嘅嗰種生態園也好老大嘅嗰種客家人嘅嗰種建築，同一般嘅其他無區域民族嘅建築，有冇個明顯嘅差異冇？我講到明顯差異，其實北中南北埔、中埔、屯南埔，還有東埔，佢跟客家嘅建築其實佢上來做差唔多。但是因為我到研究做嘅時，我讀嘅係建築同文化資產，我自家研究係東市嘅客家建築，係客家嘅貨房，客家貨房係應該講客家，應該講客家係客家貨房因為我冇研究了，我以前到了應該。我上那個題目嘅時已經上10年了。上10年。因為我到東市921大地震，太體痛嘅時開始了後，我就想講，因為東市嘅客家嘅貨房專係東多，我想講奇怪，呢度貨房以前你冇乜個研究，到普查就是田野調查普查的時候，有做過幾棟建築物。幾棟嘅建築物，全部做東市嗰邊做調查，然後都停拍咧，都模擬過研究咧。我就想講，我係一家係東市嘅客家子弟，所以我就想講，我用呢個題目來做我研究嘅東西。我就想，之前苗栗啦嗬，苗栗有客家園樓嗬，客家園樓大概怎樣啲？多年總我講客家園樓。到底代不代表東市的台灣的客家？我都想講奇怪咧，東市以前屯掠，還有全台灣的客家莊地帶，以前屯掠總係冇安尼人流，嘛有人講圍龍屋、圍龍木，冇得圍木，東市冇安尼嘅東西所以咧，我就開始為我東市開始研究，到底呢度建築生嚟乜嘅樣，我就開始裝，開始設。原來發現到東市佢嘛有種人流安的部分，但是我的研究的裡面，我研究底部就講，它只有圍，沒有樓。對，所以呢，我的研究裡面，我研究底部呢，東市921進前，太體洞進前，有東都安的建築物。那說原來這個部分呢，我研究之後的結果，防禦性，因為東市有原住民，泰雅族的。那個原住民泰雅族為了要防禦他們，其實不只是客家族群，其實像河洛還有唔係河洛的族群，總係有安的建築，但是客家的建築特別明顯。既然講到有圍冇力，佢圍嘅概念係乜嘅？佢個想法，佢用從建築嘅角度去看佢，佢個圍嘅概念係乜嘅？個圍嘅其實我研究東市講東市嗰邊咧，做講東市。因為佢係圍，其實叫做圍牆，做牆。做圍牆，好啦。
啊围墙因为甲是围墙去做东高，啊俺们路一配的，跟到讲，甲是围墙啊，做安尼圆的过来然后，跟到打算讲哎安尼围墙呢，但是甲边有空间，跟到想讲推围墙搁起。搁起出来一顺，搁起出来一顺，所以人都要讲围墙屋，所以就是大家讲的围屋，可是它不叫围屋，那地方那东西你来讲围墙屋，就是把围墙空间化，这是我研究出来的结果。那围墙屋一开始唔要带年，要带农具啊，都会讲种田的东西，啊就会玉竹、玉鸭、玉鸡，全部都甲地摆，后来因为空间。无啦咧，所以年都年地不会大。其实当今的想法，一开始的围墙啦，围墙屯某半年算是一个隔绝。我要把外面的人不要说跑进来，然后如果更早期的话，怕说有外族侵入我们的伙房里面，火房地摆，所以呢，我都用围墙围上来，围的先嘛，后摆因为地的关系，所以用围沿的方式，等于围上来。后来就因为讲，安尼无打算，所以屯个空间起上来，所以你系围墙屋的一个构型安尼。现在我当上帝讲了到只墙吼，围墙去这家保护这家吼，一墙都给予高的咯。有高大的差别没啦嘛？袂无？我研究的你含有菜的一只火房都好背围的，个高差不多有2尺。2尺高，佢怎冇出门，就是没有开窗户，因为佢都很厚重的墙，然后它就是要防御外面，所以它佢冇开个出门，冇出门，怎冇出门，所以后来这样开始慢慢将我开出门，原先怎冇开出门，因为我们都老一辈的啊，还有内需师傅都起火房屋的师傅，跟我讲以前怎冇那个出门，怎样的围上来呢？除了点啊，就想到日本一个建筑师，就会做个清水模的一个建筑师，我想人听第一句。安藤忠雄，其实佢做屋嘅时，佢没有一种想法。那看过佢当到佢做居家型的屋嘅吼，本年系呢几种屋嘅，佢就有当过一只围墙图嘅。佢做乜做到按过喏？佢做按过一只母体是讲，其实佢老屋卡围起来一只母体，当初也就讲。你来带到地摆，每个人都被隔起来，而本人带到了地摆，所以就一种安全感。喺那个非常当大哈，就你现在就脚拧一下就看得到地摆的时间，你带到地摆的时间，我乖本人看到一样嘅哈，嗰种构筑出一种安全感的距离的。如果都想讲，因为反正这个就会做建筑起来的，对于从建筑安样的角度来看的时间。安样嘅一只客家维护吼，就董事那边来看的时间，佢有经历过那样嘅变化冇？其实咧讲来当然冇啊，因为太铁铜皮，做下砖皮咧，用来研究嘅是。盲枪嘅。纯一栋嘅。维持一栋较完整嘅。我頭先唔講嘅呢個問題啊，我之前咪有想過，到底。在我以前啊，抵御外族，都讲过某半年，我来不卡，到后摆如何把这样子的空间解严，就是把它打破，解构开来，对，解构掉。但是咧，因为咧进行的全开始动，开始动，我从下一个动，做研究，做测量调查，然后进行上都得跟到现在为止，到底啊。这个空间的使用状况到底是怎么样？我有访问过，我有问过跟代理报员，跟我讲以前呢，因为安的状况已经不在了，就是抵御外族的状况不在了。后来呢，就开始那个观念已经模糊了，慢慢模糊了。所以佢就讲有乜个空间，我就用乜个东西。但是伫摆呢，我有研究的过程就会讲，天下屯旁边，年代的，只有那2个地方是完全不可变动，就是神圣空间跟世俗空间，就是人居住的跟住公住先代那个2个空间，对于到现在为止，那个还没有办法打破，
空间还没办法解构，因为主线带都是主线带，主攻带都主攻带，不是你的天龙斗比。只有后续有些比较年轻一辈的，他还有3个人带到佛风迪拜，开始慢慢的我囤他主攻带的，不用等迪拜，不用等伊的，因为做卡腾，然后想讲做10天，你讲10天啊，都是卡腾的意思，比如讲慢慢的囤到等中伊迪拜，先到迪拜泡茶，搭足久，但是主攻还到迪拜。我想刚刚谈嘅范爷娘讲我想因为爱做了条建筑嘅调查，其实佢当入到嘅安尼嘅总头地方去了。我想安样一只调查过程啊，我想一定要当到好高嘅事情。就像你特别讲嘅一只田野调查，只是讲佢礼拜去做客家会务嘅建筑去看田野调查呢件事。我想喺这个时间，这个来看范爷做到哪一条田野调查係好高嘅事情。我想你再慢慢来谈，因为我想嘅田野调查嘅叫细节我想安尼摸一下带过去，我说你睇起下重要嘅地方，你喺这时慢慢来讲。最后呢，我就讲来带东西，来带内行，来带下真装，因为来带下真装，来讲来带东西啊，来带咩安尼，佢就讲安尼啊，你来，饮茶，侬冇乜噶，来做一半，侬冇人多啲有冇乜噶，嘛work下好嚟搞。各位观众，咱上一节其实谈嘅范爷嚟讲，就啲其实我哋看到范爷就当行动派好上年，当伊讲话嘅嗰種感覺佢對因做事情，佢因呢批嘅人，你要講呢批咯，其實做了啲文化資產，安樣嘅工作其實唔係冇做到當紮實嘅田野調查，其實當然去闡述某個事情，去講到某個事情，也係做某個研究嘅事情，所以其實咱聽這個時間就想談。范爷嚟講一下，其實做一隻客家建築老文化資產嘅一隻田野調查，其實冇咁簡單。要特別講，這家出發其實老921啦、體統有關係，因為這家屋嘅咩應該有損壞嘅我想從一隻建築嘅角度嚟看你做田野調查嘅時間，你睇點有發現到某個問題。呀，睇呢種了好，嚟。高中開始讀建築，讀完了後，過來大學，建築團古蹟維護、建築古蹟維護系，那開始接觸田野調查，都開始做調查。遇到最大的困難，心態困難都會詐騙集團4個字，就這詐騙集團，因為你到一家屋嘅面前，囤地包嘅幫妹，無得阿爸，都囤佢房堂嘅時，佢都一開始佢都先問講。你做乜噶？唔呢樣來，到底要做乜噶？根本唔做乜噶。然後就嗌學生，嗌來做調查，然後做客家建築嘅調查。一開始你只要用國語講，他的防備心就來，他就覺得你到底是誰啊？你想要幹嘛？然後這陣子詐騙集團又那麼猖獗，他會越站越裡面，讓你越站越外面。那個心，兩個人的心是越來越隔絕的。最後呢，我就講來帶東西，來帶內行，來帶下真裝，因為來帶下真裝，然後講來帶東西啊，來帶咩安尼，佢就講安尼啊，你來，飲茶，唔攞乜物㗎，來做一半，唔攞乜人到底有乜物㗎，嘛work下好來搞你。其實語言很有趣，而且族群更有趣。你跟他是同一輩的，或者是同一個族群，當你用語言。就打破這個隔閡的界限，我就開始問伊，到底你客家建築，你貨房到底安怎選來的？唔帶到地包的時，到底唔到擺主公的時係安全擺的，安然安全帶的，唔囤太房、2房、3房、4房，到底安怎選做接觸相處？佢就娓娓道來，就開始跟你慢慢的談。那這就是我進入田野的時候。一開始我讀到的事情，都會你用語言就可以完全打破一切。後來你都冇用慣，因為你講後來話，伊係因為是說，你
你安尼因为好多法到台湾其实都是台语嘛，台语嘛，啊，大家讲台语其实足平常的，啊，唔讲较法之较，用你都较亲近，所以当你跟扶老人、好老人都做田野调查时，你就会更用心的去准备，你都可以讲啊，因为安全啊，到底要做乜噶，能用佢清楚了解。其實我唔敢講到了哈，我想到乜嘅，不過用嘅行到呢度嘅哈，全部讀到一張初級的圍牆，就像其實呢隻防衛圍牆，嗱你客家人做嘅維護嘅時嘅困擾嘅，其實一開始一定係幾隻強度嘅，不過花做得撈過去行落地步嘅時嘅，用客家撈地步嘅時嘅。你就開始打開呢種東西。其實客家話啦，客家人其實我感覺咩啊？老人家現在講過年哈，其實是同人都半年。開咗未來講客嘅時期，其實哦，幾人係一家人。因對於上一批人嚟講，客話原則上就會開門同關門嘅差別哈。不過講到開門同關門哦，聽人所講了，佢到底安尼董事經歷過921安尼太地同以後。很純度乜嘅呢？純度其實唔講其實冇嘅天係，因為我想一天有乜東西係唔到田野調查地步來，我來畫出來，唔係講就純度一隻實體嘅建築物天，一天係乜東西？建築係看得到嘅，有形的，因為呢幾年主要都行無形的民間信仰，民間嘅信仰，呢啲東西其實。這個部分很扎實，民間信仰這部分，信仰其實是跟着文化在走的，對，那東西嘛更快，所以我呢幾年開始慢慢的調查東西的民間信仰到底係乜個東西，所以開始我就想，初二十六有個廟，太廟、莊廟，有做考證，後來發考官，不然就是賞兵，東西嘅考證哦，真好看哦，尤其係太麻布嗰片，考證都係初二十六輪到廿間年嘅，唔多全，唔平常時寫嘅東西，總下今日就看得到。哎呦，你一見你婦人啊，你留步嘅吼，平常時寫下工，你太強，你都簡單嘅，你太強，你豐肉。今日你都看得到，跟平常時寫的乜個東西，乜個東西你都看得懂清楚。因為我們老一輩嘅電腦講，俺寫的東西，俺寫親好的東西，總下我用本寫，我拜寫，所以言同寫其實冇乜個差別。對，俺用親好嘅，俺咪學本寫用。所以嗰時我就做田野調查時，俺們見到人哋都係講，我都感覺言同寫相款啦。沒有差別，佢冇乜個差別啦，都係跟生意的事，咁嘛同啱屋卡就親好嘅風肉啊拿出來本是咪先？咁嘛冇關係嘅是齋啦，係信用嘅，我都總要拿出來。有時我都感覺這樣子的信仰跟情感這兩個部分，其實是凝聚在以東勢為例啊，就拿東西來講。是建立在所謂的互動上面，就是在這些民俗活動，當他們在進行這樣子的儀式的時候，嗰啲老阿公、老阿伯就抓出來，嗰啲幫妹呢都開始搶，這樣子的氛圍，其實在東勢921大地震、太地同遼河其實冇變，同樣，總係同樣，所以你都有時你看到東感通，都會講哦，點因為安尼，冇因為講太地紅牌咧。你都前面裝冇保護嘅，用我服裝拍，我以為情人夠先，不會因為這樣，因為人哋講人哋我都冇拜佢，冇乜噶，反而他們的信仰更堅定。慢慢的，我覺得這是我這幾年會去做努力的，把東勢的信仰文化、民俗文化這一塊，慢慢的做建立起來。還有就是當建築。還是我的本位，就是我專業係讀建築嘅，我都研究客家建築，空間地方都得安全做跟內互動。那買我近幾年的課題，就是無形的，就是信仰。那建築的話，已經不是那個體了，而是裡面的空間的使用的狀況，到底是跟信仰怎麼樣做一個結合。我所以其實發現講到一點，真係當好是講了，因為你腦袋都卡地方，其實。其實神法係本來佛嘅
包装起来啊，应该讲到当到啊，人用的迄老嘅自家信仰持续维持下去啊。其實佢因為你hand圖嘅物嘅地方，hand圖嘅空間地方，所以我知道你作為建築嘅研究啊，喺圖空間呢個概念上去出發，以用呢個空間嘅方式，留文化資產總起來，總到地方總定嚇。不過你帶到地方一行出來，弄唔係，唔過佢做用物嘅方式，用建築嘅概念留嘅一隻文化嘅想法來總起來。我說其實按樣嘅概念嘛，唔係安尼。客家年天，你咩好多年天天，其實我喺想法，其實當到客有歷史嘅一隻國家，也係文化，也係一隻族群哦。佢設計建築，當會反映出佢設計對當到神法也好啊，信仰也好啊，像我設計我帶苗栗頭份咩，對隻動態嘅移民廟哦，細看嘅移民廟一樣。種啊，拜拜啊，穿咧，當到掛起全部都拜做本神明看啊，打招嘅時間就一天喺度嘅伊面有順行安樣微燈嚟打招啊樣，啲老年家呢樣去嘅伊面沒有去穿嘅去買白宮啊，有嘅冇嘅嗬，其實細看能嘅安樣，其實佢做係圍繞着一隻像伊面沒有安樣嘅建築體去發展，嘅嘅兩隻總頭地方，大家對呢種移民嘅概念係樣嘅。以前咧就移民用嘅牛茶啊，栽到咧就栽到呢片時其實冇行嘅，佢冇走過前見嘅，所以佢就想話應該喺咧度做先講做大咧好嘅，做咧建一隻廟去來變到呢啊，再做一隻細廟慢慢變到大廟咁樣，做呢樣嘅將留客家一隻像條分嘅總條，慢慢地就發展起來咁樣。我想其實當到文化信仰，其實留對研究嘅建築啊與動態關係啊。唔過我都想講，其實唔係安尼客家年天哦。我想海這個時期還沒有一個機會，安尼嚟談一下，行出嚟到台灣，安尼是看得到無困難國家來談一下，給無困難國家對於建築、老文化資產的一隻保存，到底係點樣做嘅？我想海島呢時期，安尼應該留啲時間來去攞去看一下，睇啲國家係點樣做嘅，因為喺我想反正沒有當到研究，我想海島呢時期來談一下來研究，我想應該係安尼挺好講嘅。我想底下你又談咩？我像日本啊、歐洲啊，呢度關心呢。其實台灣這個部分最大的問題其實就是法令啦。如果說未來有機會能夠慢慢的脫離這個所謂的採購法，就公共工程的這個部分的話，然後不要這樣統包，不要用營造廠去主導的話，其實我覺得我們的修復會越來越好。其實各位觀眾哦，我想一睇哦，應該留5年好好啊講一下，安尼行出台灣以後，佢對腦部建築，講腦部建築因為老文化資產嘅合作空下一種想法，因為我家堂嘅5年講，禮拜有機會到西藏，去做一隻像一隻參訪嘅一隻過程，讀到西藏嘅一隻建築修復去保存文化資產嘅一隻過程，你也談一下兩隻部分哦。因為恩學校台北藝術大學，台北念師大學，寒暑假都會舉辦世界遺產之旅，所以剛好這一次拄好有啲機會，去西藏，2-3年前，去西年，嗰時一看。西藏大家都知道，它是以藏傳佛教為主，他們的信仰就是他們的生活，所以你一開始到那邊之後，有高山反應很正常，因為都是3000公尺以上了，每一個地方都是比玉山還要高，仲要東高出來，所以我去的時通人昂又切，天氣了後都習慣了，可以去參訪，然後每一間寺廟呢，基本上。他們的寺廟跟信仰基本上是完全是跟人是扣合在一起的。你會不時的看到一群人圍繞着那一個廟，他們會繞廟，順時鐘繞廟，然後呢手拿念珠，那都是他們信仰的一部分。那我一開始我就到那邊之後，慢慢的在了解他們的建築物，其實都是用夯土的為主。夯土就是你講的泥磚啊，泥磚木東東。跟東東嚟轉木，天4年、天5年嘅時，
拄好有一栋庙，就都讲，给佛头讲，啊，都奇怪，一群人，啊，总下喇嘛，喇嘛应该大概哪啲像安尼佛像安尼，拿应该都太极的脚，啊，开始改变打，然后给我唱歌，然后会跳舞，然后开始夯土，给他开始夯。啊，俺木的是这样地方啊，原来他们在修建他们的房子，然后你个铁按宽的铁啊，有安全的有别啦，有安全啊，跟到讲，后来开始讲就要开始修了。那修了之前呢，他们会有一套他们修房子的方式，也是老祖先留下来的。他们说要开始要夯的时候要唱歌跳舞，表示我们很开心的要为这一间寺庙来修建，所以跟到开始唱歌啊跳舞。那免不然的。他们还有一些咒语，他们有修房子的咒语。那其实呢，这个部分呢，在我们看来，对于他们也算是东方国家，在我们看来，其实台湾其实也是有这么一套逻辑，只是这套逻辑是大家没有办法跟着老房子从平地开始盖到完成。对，那这个部分在日本其实也是一样，日本它很多时候。有些莫名其妙的寺院，它20年、30年，明明好好的，都厚啊，给照拆配啊，够起用了，拆配够起用了，20年然后拆配够起用了，为什么？他们就是要培养一群工匠，传统的工匠，然后让他们了解传统工法，你要怎么拆，要怎么盖，那个都是老一辈传下来的智慧。那我们怎么延续？按选够落去，按唔顺来讲，你按。缝内按普通啦，按普遍，都拿缝内起落来啊！你知道用那些木头，用那些泥砖，那么的不符合成本，因为你要用材料其实太贵啊，可是我都会常常讲，那个就是我们所谓的绿建筑。你到时要接木砖片嘞。小片嘞，你加规个材料，总怕是得回归大自然啊。给妈妈那种环境污染的问题。对，没有什么环境污染，所以日本在这个部分，它的训练的传统工匠是有他们很长久以来的一个机制。那台湾的传统工匠到底怎么训练的？其实很多时候我们碍于采购法，台湾的法令的规定，还有它的限制。我们采购法常常会规定，我古迹修复一栋房子。我跟你签约，就跟你签个1年2年。有的时候老师傅就讲了，老师傅都讲，那叫无安全价。那交个年都交半年嘞，半年够嘞，你差不多是年我交嘞，我交成果嘞，安全价。有些人都有抱怨啊。其实台湾这个部分最大的问题其实就是法令啊。如果说未来有机会能够慢慢的脱离这个所谓的采购法，就公共工程的这个部分的话，然后不要这样统包，不要用营造厂去主导的话，其实我觉得我们的修复会越来越好。讲到这行啊，所以其实有种问题就讲，应该先讲下我想法。我想就讲，因为我有看过老日本有关的一个就寺庙维修的一个节目吼，佢讲起到吼，讲一个当简单的记忆当深刻一个点吼，佢讲佢做一个嘅瓦片因为要布料瓦片佢先要做嘛，先确定那个瓦片佢可能150年前佢用量的奶，那个富ขึ้น的奶，佢来做拿出嚟再去燒，做幾個形狀再去燒，用馬縫出來水，柴燒馬燒來燒出來。然後因為佢要做按樣一隻瓦片，佢做一隻維護，佢當然佢做出來新嘅呀。不過佢考究嘅方式嘛，佢考究嘅方式係講，佢要攞原物料最原始嘅一個點，韓國給它製成，盡量用150年前嘅規格來做。其實做一個反映講嘅按樣一隻標準，其實一隻標準唔係講台灣應該要學天啲，因為其實當努力去維持一隻環境呢就建築老建築的一隻國度，佢全部用按樣方式。因為我有想到，我有擺去西班牙，看佢當著名嘅教堂，迄時佢就會做個教堂的修復。那剛剛談到嘅有個圍標嘅種方式，1年2年讓做出來，我想，哎呦。就是我看見個教堂嘅時候，我講到底要去一多年，當做的維修完畢。伊講那有一多年，佢就印收在哪裡啊？
因为对佢来讲，佢嘅维修係冇時間限制嘅，因為佢對佢講，你部分佢差唔多要用10年，你10年可能又有鐵桶，又有嘅風雨啊，你片要壞脱咧，要再過去做兩片嘅維修，所以佢嘅古蹟維修嘅概念係時時刻刻因持續下移，佢冇乜係圍標工程嘅概念。哦，今年一年兩片全部做好，明年可能那邊翻嚟再過嚟做一隻新嘅標案，再過來再改，佢唔係。對佢講，佢係以建築作為本體。那建築對佢來講，它是國家一定要維護住的一種古蹟。對佢講，100年以後、50年以後，佢就持續在進行一種維護。佢嘅維護方式就像我剛剛講嘅，佢訓練一批後生嘅低量嘅做古蹟嘅人，接受落一批嘅這種專業知識，慢慢的去改變佢。所以佢就成立一隻新嘅古蹟維護嘅產業嘛。係咁講，不過是到他咁講，台灣就完全冇兩個標準。像人家1-2個月前，台灣有所謂的一部法，叫做文化資產維護、文化資產保存法，文資法沒有。1-2個月前剛修訂完成，修法，然後總統也頒布了。其實文資法這個法，它其實很完整的，它跟着世界的潮流在進行着。所謂世界文化遺產。教科文組織的那一些法令、那一些決議文啊，那一些所謂的一些法條，在走，其實在進步着。其實我前幾年，我太后畢業的時，我電作品，我嗰段的時間，我都用去營造廠古蹟修復現場去做一些短暫的工作。嗰時我做個彩繪清潔。就像現在就是蔡順仁老師他們在做那些彩繪清潔，那這部分我那時候那個時候我那個時間點彩繪清潔剛起步，大家都還在摸索的階段，大概做很多年階段的橋。個顯然也是，然後像講彩繪清潔，他清了一堵彩繪都要清那麼久，一幅要差不多2個禮拜、3個禮拜到1個月。你這個工程1年，你怎麼樣完成所有廟宇裡面的彩繪清潔？對，所以這部分那個時候的那個法令其實規定的非常的不友善的，對於清潔彩繪這個部分。那到現在為止，其實台灣的這個文化資產走已經過了30年了，就是文資法頒布之後已經超過30年了。那其實已經慢慢的有在一點一滴的在進步，就像新埔，我相信主持人應該有聽過，新埔現在有叫做宗祠博物館。它有幾座宗祠都是古蹟，然後呢有各個的建築師跟營造廠有在維修，然後陸陸續續已經完成了。那現在他們的維修的方式其實慢慢的步上國際軌道了。其實要做時間的問題，你知道嗎？因為我知道古蹟啊，那古蹟也是唔係建築天天啊，因為佢建築後邊有時間的問題。要時間發展係，不管係修舊如舊，也係新舊把它融合起來，產生一個和諧。係你老 Q 嘅東西，因為佢做愛 fight 咧，你這個冇來變到較新嘅時間，佢做規則方向嘅時間，冇去改變佢做規則做模特咧。哦，其實你三種冇困用嘅觀念哦，慢慢的就會吸納到了地方了。我講你是到最難的咧吼，我講啊，係你好上年。因為唐月了清太問題哦，咩古蹟人採唔採？咩時間有冇時間冇時間？清太問題講，老一批嘅師傅行採，新一批嘅後生年要一到3年去接下來。所以你係清麻煩嘅地方，因為所以你喺台灣時代最慢慢咧行到按照一隻石頭點嘅吼。我想講喺嗰段時間吼，假如你點出一隻問題哦，到底後生年有乜嘅想法？有三年用嘅觀念，留給你3種無困用嘅古蹟修復嘅嗰種 idea， 做得帶到海達時代去維護到你台灣嘅冇個客家啦，就是當到按照應該要被留下來嘅老嘅貨房，老嘅建築，或者海達時間嚟談嘅啦，真見你客家後生年哦，快年哦，到底係點樣去看待按你客家後生年，按樣去加入一隻新嘅一隻。和當少年參與一隻新的一隻工程、新的一隻產業，而且海島的時間你來談一下，就完全於在後生年的視角。它的鐵皮屋的屋頂
不能够放在落佛坊上拜。为什么不行？它还是可以。然后它里面就是为了人的需求，他的生活需求就必须要有这样的东西在上面。俺东西无漏需啊，俺俺无钱讲，因为跟俺按贵，俺俺都用盐片。先用盐片，嘿，俺先用盐片搭建，啊，以后有钱俺再慢慢来改，再省的。有感种其實上一節吼，談到當到唔咩台灣嘅想法啲咧，老闆你咩談到當到其實係國外一些想法，特別對你要用一個建築空間來思考文化資產的一件事情。我你講到前嗰其實真係問題嘛嘅，你前面係你講，你睇面臨到安樣嘅文化嘅事情哦，當到最係好想你對待。好像你做一萬個事情，好像你讓佢去接上一批嘅經驗，再過來更新替換前途新嘅路條出來。對我其他專業來看哦，是說你下像安樣嘅好想你，讓佢去行呢一條古蹟維護、古建築維護以及讓用建築老落貨房嘅成法留下來一家房。那个问题呢，动态，但是嘛，东冲耶，就是比较适合，就是现在当下的课题是重要的。那先谈另外一个角度，我相信主持人，我相信马琼哈看到台湾东多古迹历史建筑，他们的空间再利用，其实很单调、很乏味，不是历史的解说牌子放了几块在里面。那就是咖啡厅还是开咖啡厅，对。那你到底古迹再利用的那个空间的氛围，到底怎么样去执行下去？这个其实就是早期在利用的时候，都是老一辈的人的思维，尤其专家学者或者是一些地方的比较资深的前辈，他们的思维会觉得说，古迹是神圣的，它不能够对它做什么，你就只能冻结式的在那边保护它。那之后有再利用的这个思维，都是从国外进来的。空间怎么样做？像澳门有一个炮台，它中间就挖了一个洞，盖了博物馆起来。哇，炮台里面盖博物馆，那多炫！那还有一些案子太多了，不胜枚举。那到底台湾能不能走上这一步？我们如何看待这个建筑物的再利用？那就是我们这辈人，对，就是我们年轻这一辈，到底怎么去思考它？古迹里建筑它保存的是怎么保存它有价值的部分？那我就在它有价值的部分不去做更动，那其他的部分是不是就可以天马行空？我们是不是有这个想法就可以？它可以机车行旅馆当然现在慢慢的大家就会有旅馆的思维进去说，它也可以变成是旅馆啊。像国外很多古堡很多。老的建筑物，它都可以当成饭店，供大家去做居住跟旅游。台湾为何不可？台湾古迹这么多，历史建筑那么多，你硬是要让它做成咖啡厅，每一次都有日式建筑，有文化资产身份的，它的再利用，奇怪呢，我看了好几栋还是做咖啡厅。它日式建筑或日式宿舍，以前都不念带啦，都已经讲宿舍2个字了，你都不念笑那你为何不再利用？让它做成背包客，对不对？背包客栈，对。那还是说真正的一般的旅馆，让大家在外地旅游的时候，刚好那边有一栋日式宿舍，它又是有文化资产身份的，那它保留下来的一定有它的价值跟它的历史脉络。那当我进去的时候，住的时候，原来我就会了解这一栋的所有的关系跟台湾史的发展到底有多么密切。那这个才是我们要的。老身法变到嘅建築體裡邊，講到呢行就想到兩隻建築物我想得出來，本反正去詮釋看看啊，一隻係天空的院子，大家啲前報道有名一隻，然後一隻落位一隻四合院3頁改成一隻民宿，然後一隻係全新改起來就美麗嘅圓樓，那兩隻原則上一隻係真的落魄嘅改嘅。然後一隻係新的編出來的落魄嘅，
像对两只建筑，反正你这个有嘛想法？客家圆楼呢，客家圆楼。你刚刚先长叹一口气。这个当然是政治因素大于文化价值。个政治，你们政治人物，都列不是讲好。那刚开始节目的一开始就有谈到，其实客家建筑係300個肉，係啊，唔敢有看過以前西漢到台灣咧，唔敢有看過台灣有安尼客家建築，冇嘛，係啊，按泰是島啊人安尼，那從下去從下嘛，然後講，你要嘛你就圓樓2個字就好了，你掛客家2個字就不對了，係啊，之前陈板老师、陈板嘛、琼哈都批评过，全台湾盖了那么多，其实不止后龙的那一个客家圆楼，还有很多。安爱都我讲的了哈，交大客家学院它也是用一个圆楼意象在盖的。其实那个当然有它的施工背景，可是，在设计的当初，其实那个的思维就有点是偏了一个角度了，所以不是用台湾在地的客家思维去做的设计。我其实是要谈的是天宫的院子，南投的那一个。他一开始的两盖一盖医生，他听说之前有看到他的访谈跟访问的节目，一开始讲医生他放弃了他的每个月医生的高薪，他看到了天空院子这一个三合院吧，对，这个老房子，其实想讲也无按数字按奖款，按该都得是得为去做嘛干。他都吞另外一个，好像也是他的弟弟还哥哥，开始构思，竟然都给价钱来讲，因为那边讲了节目，看因是做嘛干，那个过程是艰辛的，他们曾经银行贷款，然后反正竭尽所能的借所有的钱、所有的经费来去做这一栋房子的修复。那常常有人说，文化真的可以是一门好生意吗？对啊，文化当然是一门好生意啊。就像我们现在谈的说文化，我们现在讲的每一个字、每一句，其实中哈都是因为文化让我们的价值更提升。那不管你有没有赚钱，它就是一门好生意。对，我们俯拾即是，你地上看得到的，天空看得到的，然后所有我们周围的想法，全部都是这个文化本身带给我们的价值，而且是附加价值。那文化当然是一门好生意啊。所以我常常就想说，很多人说你们走这些社会科学的、文科的人，你要穿嘛噶？你敢有钱穿？那行业有嘛噶？大家都会想说啊，一定要去联发科啊，一定要去台积电，这样有钱穿。其实我觉得并不是这样子。对啊，我就觉得年轻人到底我们未来的机会其实是无限可能的，尤其对于我们读文化资产的这一方面的人，或者是读文化研究的，你怎么样从中找寻你那文化的价值，这是重要的。所以我常常在想说，很多人会批判很多的老建筑物，像漏佛房，几多高？那佛房按江，很多人导览的人员就会说，那佛房按江，奇怪嘞，那上摆才有搭铁档，按手，出门才有装个铁窗，就拉手。我就会反个角度想，有何不可？这是时代现在当代留下来的一些印象，一些 image，这些都是当代元素。它留下来不可吗？为什么不行？我就觉得说，有的时候我会举一个例子，就是南部卡有该70、80岁阿公，我有70、80岁的一个老先生，他不能穿一件有海绵宝宝 T 恤的衣服在身上吗？可以吧？他在生活当中，我也可以穿 T 恤，我也可以穿牛仔裤。他为什么一定要穿蓝衫？安海区为什么一定要卡油纸伞？对啊，为什么？所以我就觉得大家不需要太相怨的去把以前传统的印象套住在现代的那一些老房子身上，就是说，它的铁皮屋的屋顶不能够放在落佛房上面，为什么不行？它还是可以。然后它里面就是为了人的需求，他的生活需求就必须要有这样的东西在上面。俺东西无漏需啊，俺没钱讲，因为跟俺贵，俺都用岩片，先用岩片，俺先用岩片搭建，而且要有钱啊，才慢慢来改，这是唔得。
所以我常常我的老师，以前我的老师常常就说，他在古迹修复的时候，同庙迪 boy 在天井上面，我加盖了一个透明罩，在古迹里面哦，大家就在骂说，古迹里面为什么会加那个？我信徒的需求啊，给我托迪 boy 拜家，给我拜家，给6日天给安全拜，所以其实一定要加个改用岩石的遮风避雨，让他们可以好好的对于他们的信仰做更多的虔诚。要维持下去。其實安尼咁樣程度反映過來啊，通佢講就係講，其實你喺後生年，喺本期一隻出門吼，其實會想到當多嘅想法，即係開門打開來。咁樣你談起古蹟老文化資產嘅維護，就你用拿你客家老貨房留下來件事情，唔係轉做民宿廳，唔係轉做咖啡廳呢，佢係有當多可能做得慢慢的接下去。我想你啲可能吼。唔是按你一小時嘅節目來定義佢，應該打下開的話，本下那度客家人想後生嘅懷念下兩個後生人，自家來想，到底呢條老夫房安尼以後合作做到乜嘢？希望你一小時嘅節目大家看一些對客家老夫房以及文化資產量嘅保存下來件事情有一種新嘅想法、新嘅視野、新嘅觀點。咁樣呢度謝謝懷念到你節目來。他按到可是都整件當好嘅東西嘅啊！你希望今年有機會時嘅今年來請下到後生有專業上嘅建築有當到。大三年就需要一隻屋嘅空間，本人慢慢的感覺安全，慢慢的恬靜下來。有5年。做一隻去到客家老貨房前面的人，佢用這個樹名登了條東路的貨房，發現到在東路的貨房裡邊裝訂當多的東西，裝訂當多年的樹。呢條樹呢，搭起來躺下，呢條樹呢，打出了漿水，呢條樹呢。睇起來一張一張的老名床，所以喺老貨房地邊裝得嫩嘅樹。有5年呢，佢用佢自家嘅松樹搭定一座當老嘅貨房，當將本嘅鐵做嘅怪樹全部拆開，所以佢努力用後生人嘅想法，然後呢條老貨房再過來發展，然後聽人講。呢條客家老貨房有一張凳嘅。